海葵台风在昨天晚间到今天清晨移动相当缓慢，几乎是在高雄的近海附近呈现滞留打转的情形。在今天清晨4点前后，台风中心有再度进入我们高雄的陆地，并且沿着高雄、台南的海岸线缓慢北上。不过，在刚刚7点到8点左右，台风中心已经逐渐往西北西方移动，进入了海面。因此，目前8点最新的位置大概是来到了台南西北西方约50公里的海面上。我们预期台风接下来还会以非常缓慢的速度往西北西方移动，并逐渐通过澎湖的南方海面。而在现在，台风的暴风圈范围仍然笼罩着我们花东地区以及台中以南的陆地，还有澎湖地区，因此气象局持续对这些区域发布陆上警报。而同时，由于台风会逐渐往西移动，因此在今天下半天，尤其到傍晚之后，金门地区也将会进入台风暴风圈的范围，提醒金门的朋友要多加的留意。而受到台风的影响，已经带来了非常显著的观测雨量。我们从过去24小时的累积雨量图可以看到，这个是从昨天早上8点累积到今天早上8点的累积雨量。在花莲地区大范围出现了超大豪雨等级的降雨，其中雨量最大的地方在花莲的秀林乡，24小时的累积来到了773毫米，远超过我们超大豪雨500毫米的标准。而此外，在宜兰的大同乡以及台东的海端乡也都有观测到24小时超过400毫米的雨量。而比较临近东半部的一些高山地区，像是高雄的桃园，以及南投仁爱跟台中和平，也都有观测到超过350毫米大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。我们要提醒大家，今天台风以及台风的外围环流还是持续的影响我们。因此，从雨量预测上来看到，在未来24小时的预测雨量，也就是从今天早上8点到明天早上8点，在宜兰的山区以及整个花莲地区，仍然可能出现累积达150到300毫米这种豪雨等级的降雨。而另外，在各地的山区、南部平地、宜兰以及新北的平地，也可能出现大雨这样的等级的降雨。也提醒大家，有时候强对流通过的时候，会有比较大的短延时强降雨，也就是又大又急的一阵雨势。那有时候也会伴随台风所带来的强阵风，所以提醒大家，如果有外出活动的话，还是要多加的注意安全。而除了在雨的部分之外，我们也可以看到风力的部分哦。刚刚提到，目前台风的中心其实还是离我们非常的接近，那因此呢，在离台风中心最近的澎湖地区以及南部的沿海，风力还是很强。我们要提醒，澎湖地区今天仍然会有11到12级的强阵风。而在今天白天，尤其是上半天这段时间，云林以南以及马祖跟金门也要注意10到11级的强阵风。此外，在我们的北部地区，桃园沿海风力也是比较强的，提醒大家要多加注意。而到了今天的下半天之后，随着台风逐渐往西移动，南部沿海以及比较南部内陆地区的风就会逐渐的减弱下来。但我们还是要注意，澎湖地区的风还是相当的大。而另外，刚刚也提到，金门地区在下半天之后，风力还会再逐渐增加，提醒金门的朋友要特别的注意。今天我们持续受到台风的影响，总结要提醒，南部澎湖在白天，尤其上半天还是要防强阵风跟豪雨的状况，而东半部地区，尤其宜兰山区跟花莲，仍然也有受豪雨的影响。而金门地区则在下半天要注意风雨转强的情形。此外，在北部马祖还是会有一些强阵风跟一些比较短暂的瞬间骤雨的状况，提醒大家都要多注意安全。以上是今天上午的最新说明。